嗨，各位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李文海，你们可以叫我李老师。那么今天很高兴能够参与周星曲基金推广华文阅读计划一书一故事。那么今天要给小朋友带来的故事是徐文长智取礼物。徐文长是明代的一代才子，他从小就善于动脑筋思考，是个聪明又好学的孩子。他有一个伯父，常给他想点子，逗他玩，锻炼他的思维。有一天呢，他的伯父带着徐文长到一个河边，眼前是一道又窄又不结实的竹桥。他的伯父指着两个木桶，然后对徐文长说：“你如果能够提着两桶水过桥的话，我就送你一份礼物。”徐文长一看，不行，这桥不够坚固，两桶水又那么重，怎么提才能过桥呢？后来徐文长看到了桥底下流动了河水，他灵机一动，就用绳子绑着木桶，然后把木桶慢慢地放下河，让木桶半浮在河面上。就这样，徐文长就轻轻松松地牵着两个木桶过竹桥了。接着他的伯父又拿出一根很长的竹竿，然后笑眯眯地对徐文长说：“你的礼物我就绑在竹竿上，不过礼物只能从树的竹竿拿下，可不能动用椅子，也不可以把竹竿横下来或折断哦。”天哪，这竹竿足足有两个徐文长那么高，要怎么拿？徐文长搔了搔头，哎，他又想到了办法了。他一手拿着竹竿，一手牵着伯父，跑到了一口井边，然后就把这长长的竹竿放进井里。就这样，等到竹竿的顶部快到井口的时候，他就顺利的拿下了礼物了。伯父被徐文长这极致的举动给惊呆了，不禁的赞道：“好啊，您真是个聪明的孩子啊！”好了，各位小朋友，我的故事结束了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同时也希望你们能够成为像徐文长这么有极致、这么有智慧的人。谢谢。